其实因为我们交通的便利性、飞行器的发展迅速，所以其实现在在遨游世界其实变成一件非常非常迅速又便利的事情。那尤其是我们在36小时之内，其实就可以到达世界任何一个地方。那也因为时代的进步，交通的便利，那人口密度的迅速，那相对上可能产生的除了一些经济上面的效益之外，还有一些对于交通来说，可能就是会造成一些传染病的传播。所以说，关于这方面，其实在 WHO 在10几年前的时候，就特别强调旅游医学的重要性，关于一些疾病防疫的部分。那通常呢，我们出国旅游的时候，我们都会需要准备什么呢？最重要的第一个就是我们要准备钱、护照、机票等等一些旅游资讯的书、一些药或者一些睡眠，那重要的其实有一些保险，这些都是我们会想得到的。可是其实我们在旅游之前，最重要的是什么？第一个，其实我们会希望自己有一个健康无忧的身体，可以好好开开心心的出国。那希望说我们在整个旅程当中是可以健健康康、快快乐乐的。通常如果在旅行的过程当中发生一些病痛，其实都是一件很扫兴的事情。所以说，我们要特别注意的是，其实我们如果希望我们今天旅游行程顺利的话，其实重要的就是我们自身的健康。那我们就会问自己说，我们每趟旅游都是安全的吗？其实就旅客在旅游中健康的分析的报告，其实我们发现，其实大半旅客有50%到70%在旅程当中都有一些大大小小不一定的健康问题。那大部分感染的疾病其实都不严重，是一些旅行者腹泻或者是上呼吸道感染。可是其实有到0.1%的旅客会需要到急诊的治疗，那这通常都是一些比较急重症的状况。那在旅游的过程当中，有没有人因为这样子而死亡的呢？其实也是有，大部分是10万旅客可能有1名。那如果是跟疾病相关，大部分就是心血管疾病。那另外的可能就是意外，那意外其实是说旅游意外最重要的大东西就是一些交通意外的部分。那如果参考我们全球旅游的总人次，其实在2012年的时候，其实已经达到10亿人口。那其实每年都不断的成长。那其实就我们台湾出国旅游的人次来说，其实也从去年开始就已经超过1000万人次了。所以说，如果以这样的人次去乘50%，那我们就看到其实有很大量的人口，其实在旅游过程当中多多少少都有一些身体方面的疾病的问题，旅游方面健康的状况需要做咨询与讨论。那今天我们在一个旅游的行程，旅游的过程当中，我这个旅程它的健康风险取决很多原因。第一个当然就是个人的因素，再来就是取决你的行程、你的地点、旅游的形态跟地点跟目的都会有关系。那我们要特别注意的是，意外事故还是主要死亡的原因，而在传染性疾病里面会造成死亡的就是疟疾。那旅游医学它本身目的其实就是它是一个健康促进的概念，然后希望透过疾病预防来确保说旅客在整个行程当中都是健康的。那因为它的范围其实很广泛，包含了传染病学、疫苗学、能不能坐飞机的航空学、高山症、环境健康，还有就是因为现在其实越来越多有一些慢性疾病的人，或者是孕妇、幼儿需要到一些地方旅游，这些都是我们探讨的范围跟领域。所以说，旅游咨询的目的其实不外乎就是做风险的评估跟风险的管理。那希望说每个从事国际旅游的人都可以开开心心的出门，平平安安回家，这就是我们的目的。那首先一个临床个案，就是说一个施女士，她是一个退休老板娘，那她进来就是醉心于摄影，那她计划跟朋友到马达加斯加岛做度假摄影。那马达加斯加是一个很重要的生态摄影的一个岛屿。那我们所看到其实就是马达加斯加很漂亮的风光，可是马达加斯加很漂亮，我们就开去度假就好了吗？它有没有什么风险呢？我们看一下这张图，这张图上面就红彤彤的一片，就代表什么？代表马达加斯加岛，它其实全境都是疟疾的疫区、风险区。其实疟疾对我们台湾来说已经是一个很遥远的疾病了，因为在民国54年，台湾其实就已经被 WHO 算是疟疾的处疫区了。可是其实我们每年其实都还是有差不多快前5年还有20到30例的每年的境外引入的个案，那现在其实每年都在递减，现在差不多是20例了。所以说，其实我们台湾或许我们台湾已经确定是处疫区了。可是其实我们每年多少都还会有10几20个境外引入的疟疾的个案。那疟疾它本身是怎么传播的呢？它实际是透过疟蚊的叮咬来透过人，然后造成人与人之间的传播。那其实每年就全球来说，大部分疟疾都发生在非洲跟东南亚。那疟疾在非洲尤其是一个很严重
重的状况。在非洲的儿童，大约每1分钟可能就有1位是死于疟疾。那 WHO 估计全球有近2亿的人口，2016年有近2亿的人口，感染是疟疾的。那大概造成死亡率都是孩童，因为就父母来说，疟原虫会透过子宫传染给小朋友，那小朋友可能出生就有疟疾，那这会有很高的死亡率。那疟疾它初期的症状呢，其实跟一般感冒非常的像，就是你可能会发烧、畏寒，然后会出汗，然后可能有点咳嗽，一些胃肠道症状。那所以说它早期其实如果要跟感冒区分，其实不大容易。但是它最重要的，其实它就是恶寒、高烧、出汗3个典型的症状。典型的阶段，那它潜伏期其实大概是7到30天都有可能。那为什么这么大的差异性呢？因为疟原虫它本身主要有4类，那它会造成的，因为不同的感染不同的疟原虫，它造成的气会有所不同。那疟疾它轻症的话，可能就是一些比较感冒的症状，但是等它到后期的时候，可能就会产生疟疾重症。那疟疾重症相对上它就有很高的死亡率。会造成代谢性酸中毒、肾衰竭、呼吸衰竭，那溶血，那到后来是弥漫性的出血，然后之后休克甚至死亡。那这个就是刚刚提到的4种疟疾，主要是恶性疟兼日疟，这2种是最常见的，短型疟跟3日疟比较少见。那最常见的恶性疟跟兼日疟当中，恶性疟本身是死亡率最高的。那没有错，疟疾它死亡率很高，但是其实要注意的是，它本身其实是一个可预防而且是可治疗的疾病，重点就是要早期诊断、早期用药。那所以说，对疟疾，对我们台湾来说，本身是没有疟疾，是疟疾的处理区的话，那对我们国人来说，最重要的其实就是要疟疾的预防。那疟疾预防有4大重点，就是 ABCD。第一个就是你要知道疟疾的风险，第二个就是要避免蚊子的叮咬，第3个就是用药预防疟疾感染，第4个就是早期诊断、早期治疗。那我要怎么知道疟疾的风险呢？那其实WHO 或者是美国的 CDC， 它都会。每年它都会发布一个就是全球有疟疾疫区的一个图表。那关于这方面，其实如果说你本身不清楚的话，那可能就建议说你要出国之前，最好就是到有医学门诊来咨询医师，去了解一下你本身所去的地点、你去的国家有没有疟疾的风险。有必要的话，我们就会给你一些预防上的建议，是否需要用药。那再来就是说防蚊的部分，防蚊的部分我们会强烈建议是美国 FDA。合格确切有防蚊效果的几个成分，第一个就是 DEET， 第二个是 Picaridin， 然后再来就是一些柠檬草，还有就是尤加利叶油的一些香氛的东西。那我们会第一个强调是使用 DEET， 因为 DEET 这个基本上是防蚊效果最好的一个成分，虽然说它的味道有一点点不大好闻，但是它其实效果最强。只是对于DEET来说，这样的成分其实我们不建议用于2个月以下的小朋友，可是2个月以上的小朋友其实就可以使用，没有关系。那针对台湾来说，其实我们都有一些卫生署核可的一些含 DEET 成分的防蚊液可以使用。那通常呢，我们会建议说，要达到比较好的防蚊效果的话，最好是20% 以上，那最好是不要超过50%，对身体比较没有负担。那有人会问说，那我防蚊要怎么用呢？如果说我还要防晒的话，那使用上的原则，防蚊就是使用在身体的最外层。那先使用防晒，再使用防蚊液。那如果说你身体最外层暴露的是皮肤的话，那请你先使用防晒之后的防晒吸收了，或者是说你可以等30分钟之后，那再来使用防蚊液这样子。那再来就是DEET 成分的防蚊液，你可以用在皮肤上，但是如果说你的皮肤上有些伤口的话，可能会造成刺激，就不建议。那C的部分就是使用一些预防用药的部分。那今天基本上疟疾预防用药，主要是上面那3个，因为大部分的地区都对第1类的防御药已经有抗药性，那所以基本上会使用都是梅尔奎宁，然后屈氧清、斯环霉素，然后来就是马拉隆。那这边左手边这个图就是也标示出一些其实对第2类药物产生的一些抗药性的地区。所以说，今天如果医师评估过之后，他会跟你讨论您会去的地方可以有哪几类的防疟药可以使用。那就您出国的状况来说，使用哪一类药对你来说比较方便，比较确实。那再来就是说，关于一些疟疾预防的部分，有一些迷思可能要跟大家宣导一下，就是没有错，没有任何一个药物是100%有效的。但是并不是说你不是100%有效就不要使用预防药物。
因为大部分的药物预防其实是有效，但是其实有时候牵涉到你自己身体的状况，还有就是你本身身体内所暴露的疟原虫数目如果太多，可能药的效果还是有限。但是你使用预防药物，大部分来说，对大部分的个案来说，其实还是有很好的预防的效果。所以说，并不是说它不是100% 有效，那我们就不要使用预防药物。那再来就是说，预防用药的部分，目前建议使用于短期的旅客。就是说，如果说你今天是在那边常住、长期在那边工作，去都是半年、1年以上的，那或许你就不适合使用这样的药物。再来就是说，很多人都会觉得说，我之前去过疫区啊，也没有感染啊，我同事去都没事，所以我不用使用预防药物，或者是说我同事之前感染过了，所以他已经有抗体了，所以就不用再使用疟疾预防用药了，并不是感染疟疾并不会让你产生终身免疫力，尤其是它是有4种。所以说，不管怎样，如果到有疫区的地方去，我们还是建议说，还是要使用预防用药。你之前没有感染，不代表你未来不会感染。那最重要的是，一定就是要做好防问，有没有用药都一样要做好防问这件事情。那以上就是关于疟疾的部分。那再来这个个案就是一个苏老板，那他本身是要去洽谈生意的，那他这次的目的地为奈及利亚。那我想奈及利亚最近应该对西非4国大家都非常的耳熟能详。那奈及利亚其实是在它是一个很大的商业大国，那其实它本身是第3大的说英语的国家。那它也是全世界第3大片场。那它本身的商业活动其实是非常活络的，所以其实也有不少的就是一些侨胞有在奈及利亚。那在西非现在最引起大家注意的一个议题，其实就是伊波拉病毒的爆发。那其实伊波拉病毒它在1976年的时候就第一次发生疫情，然后被人类所确知。那只是它其实陆陆续续。一直都是有从1976年以来，其实它陆陆续续在非洲或者是非洲以外东南亚一些零星的个案被发现一些病毒，可是到应该是说从去年2013年12月开始，第一个个案在几内亚发生之后，到2014年总个案数一直不断的攀升。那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图表哈，它粉红色的部分是确认的个案数，那红色的 bar 是它死亡的个案数。你会发现，在1976年那时候死亡率将近9%，那到目前为止，统计到目前为止，到8月的部分，就目前西非的状况，死亡率从5%到6%。那这个一样，这是一个图表。那这个是一直统计到8月4号的。那我发现目前统计段总共有1000多位，那总共死亡率900多位。那所以说，他们如果说把几内亚跟赖比瑞亚、狮子山跟奈及利亚来看，会发现说几内亚目前的死亡率是最高的。可是其实几内亚是最早出现个案的地方，那只是目前就世界卫生组织的统计，其实几内亚的新生个案已经慢慢在缩减了，但是其实对狮子山还有赖比瑞亚部分的个案数反而是新个案数是一直在增加的，所以一直在今年8月8号的时候，世界卫生组织就提醒呼吁，希望大家注重这个国际的卫生议题需要高度的重视，因为怕不断的持续的扩散，因为它目前统计到目前的个案数已经是历年来爆发个案统计数速度最快，而且是个案数最多的了。所以你会发现，其实对几内亚来说，它其实新个案数就红色的点其实没有那么多，新个案增加大部分都是在狮子山跟赖比瑞亚的部分。那伊波拉病毒在1976年的时候发现的时候，那时候我们就知道说，基本上它是一个线状病毒科，那它本身有5类，那主要会造成人类感染跟死亡的有3类，那其他主要是造成非人类以外的感染，然后也会造成死亡。那这刚刚就是提到有5类，那主要会造成人类死亡跟感染的就是这3类。那这个图其实就是告诉大家说，其实伊波拉病毒它其实它最可怕就是造成它的出血的感染跟症状。那它一开始的症状其实也是一样，就是突然的发烧，然后全身倦怠无力、肌肉酸痛。那接下来可能就是会肠胃道、恶心、呕吐、血便，然后接下来会出现一些身上会出现疹子、肝肾功能的缺失，然后就有一些出血的状况。那它基本上它传播的方式，主要是它的本身的宿主其实是在果腹。
那基本上它过去是透过果蝠传染给一些灵长的一些大猩猩、黑猩猩、猿，还有一些豪猪的部分。那可能因为透过人们去猎捕或者是去吃它的尸体，然后造成传染到人类的身上。那所以它开始从动物传染到人身上，可是在人身上之后，因为人与人之间的直接的接触，尤其是不管是接触到感染者的一些直接接触，或者是一些分泌物，或者是接触到尸体的部分，然后造成传播。然后还有就是说，它在一些污染的环境会造成感染。那为什么在非洲传播会这么快呢？其实我们其中注意到一个可能就是第一个，他会去使用一些野生的动物，而且可能是没有捕熟的。然后再来就是说，非常不清楚那些野生的动物，它可能本身是已经受感染才死亡的。然后再来就是说，他们在葬礼的部分，他们会有一些接触尸体的习惯，所以造成迅速的传播。那在目前有注意到说，就是一些医护人员也在照顾伊波拉病毒的个案时候造成感染。那怀疑的部分是一些因为防护措施可能没有办法做得很好，在非洲那个环境，所以造成一些针筒的传染的感染。那对于说有没有可能透过空气为例而传播呢？关于这个状况，其实都有在怀疑，因为无法排除，但是目前并没有确认的个案是会透过空气传播，所以到目前为止并没有说出就是需要对航空做强烈的管制。那所以说，这个基本上就是在告诉我们说，一开始其实是在果蝠身上所带源，那通过果蝠传播给其他的野生动物，那可能我们去捕杀或接触这些野生动物之后，再传染给人身上，那人身上带回来给家里，然后造成这个家庭或者是社区聚落的大规模的传播。那要特别注意的是说，因为它的潜伏期有2到21天不等。那基本上，其实在症状出现之前，其实传染力都不大，可是一旦它症状开始有了之后，发烧之后它传染力会越来越强，尤其是出现出血症状之后，传染力会最强。那这个也是一个简表，就是告诉我们说，大部分伊波拉的病毒有哪些？那其实一开始就是会发烧，然后而且是突然的发烧，然后觉得全身很倦怠、没有力气，一开始也很像症状。那到后来就会开始一些伴随胃肠道的症状，那胃肠道的症状可能就会拉出一些血便，身上出现一些疹子。那这个是AGM 期刊它所统计出来主要的症状，那还是以发烧啊、虚弱为主，然后再来其实就是一些胃肠道的症状，这样子，然后再来一些是头痛、呼吸道的症状，然后开始出现疹子。那要注意的是说，并不是说感染伊波拉病毒人一定会出现出血性的症状，不见得。有的人可能只有早期一些呼吸道的症状，那不见得会走到出血的症状。所以说应该是说大家都要很注意。如果说今天有怀疑的暴露史，或者是你到当地有听到有人有发烧的状况的话，其实就要注意，千万不要去接触这样的个案。那通常呢，它的症状的时间点是什么？那这个时间点，它是说第7天到第9天，它指的是说它把0放在潜伏期的日子，那就是你在第7天啊、第9天，因为它潜伏期可能2到21天不等，那它就取7天的潜伏期，然后7到9天开始会有头痛发烧的现象。那过了3天之后，它开始烧越来越高，然后开始会出现一些胃肠道的症状，然后之后开始慢慢的一些出血性的症状就会出现了。那出血性的症状持续到最后的话，那可能就是主要是内在性的出血，然后可能之后就是死亡，因为它会造成我们一些功能的缺乏。那这张表格它一样就是在讲说我们各个疾病的病程的演变，那它只是它把潜伏期不算，它是直接以症状出现的第1天来算。那所以说，如果说今天我们潜伏期不管，通常整个症状开始出现到整个病程结束，也就是病人不管是痊愈还是死亡，可能他整个病程会走6到10天不等。那所以说，对伊波拉病毒来说，我们称它为新世纪的黑死病，有人这样子称呼它。那最好的预防措施是什么？其实就是因为它本身传播在人中间，其实很重要的一点就是直接接触到一些传染源。那重点就是说，那你千万不要去接触一些受感染的人，或者是说动物。那特别是说对于受感染的一些野生动物，千万不要去使用它们的肉。那再来就是说，如果说已经确认是受感染的个案，一定要记得要做隔离，否则在人之间接触性的传播会非常的迅速。那再来就是说，重点就是要提早诊断，然后才有办法去做隔离。
那如果说今天因为个案已经死亡的话，那必须赶快把他的尸体处理掉，因为伊波拉个案的感染伊波拉个案的尸体，它本身还是会具有传染力的。那对于说在医院工作的医护同仁的话，就是必须要很好的保护的措施。那对于它本身的病理基本的部分，其实伊波拉病毒它感染之后，它主要是会侵犯几个器官，第一个就是淋巴结，然后来就是肝，然后还有就是肾上腺。那主要就是造成一些组织的迫害，然后所以针对我们的一些白血球的部分，它会攻击树突细胞跟白血球，然后先造成我们的免疫系统的失调，无法辨认这个病毒。那等今天这个病毒开始大量复制之后，造成我们的一些免疫细胞的自然凋亡或失能之后，那其他的免疫细胞会突然发现，然后开始释放出很多一些免疫因子，然后会造成整个全身性的血管的通透性改变，然后造成血型，然后造成一些内出血的部分，然后之后就造成我们整个免疫系统的溃体。那这个就是另外一个西部的图。那所以说，其实虽然说我们病理的机转其实已经有大致的概念了，可是对目前来说呢，在治疗方面，其实它并没有真的特效药可以做直接的治疗。所以说，我们主要都还是一些支持性疗法为主，比如说就是要维持它生命迹象稳定。那如果说电解质不平衡，或者是说因为免疫系统失调造成其他并发性的感染，我们就只能赶快去处理其他感染的部分。那对于说一些失血跟凝血因子的缺失，那我们只能是说一些补充性的疗法，那去帮它做补充，那能期待说自己的免疫力在恢复，把伊波拉病毒给清除。那目前说，其实我们会看到一些实验性的治疗用药，问题是说这些东西都只在动物身上证实有效，那用在人类身上的效果其实都还在评估当中。那所以说，目前我们比较能够确定说，可以治疗方法其实就是还是内置新的疗法，就是补充 TE， 维持生命迹象稳定电解质，然后去处理它的本身凝血跟溶血的问题。那其实对于预防部分，其实最好的预防方法，不管对任何疾病来说都是疫苗。可是目前关于疫苗的研发，有国家在尝试在努力，可是目前也是没有效的疫苗可以确切可以做使用的。那所以说最重要的在感染控制的方面，其实就是第一个要避免接触跟暴露，然后再来就是说，因为疾病初期症状比较不明显，所以说就是个案或者是医护人员都要非常非常的警觉，必要时候就要配备标准的防护配备，那必要时候就要尽快帮个案做隔离。那对于国际传播的建议的部分 ，WHO 它有特别强调了，因为今天基本上其实。关于一般人的国际旅行跟经贸活动，其实目前并不觉得特别需要做限制的部分，只是对于说要到国际间旅游的个案，会需要告诉他疫区的一些相关的部分。那本身国家都有对于自己防疫的能力，就是要有监测调查跟病患处置的能力，还有检疫的工作。那关于就是到西非、几内亚、狮子山跟塞比瑞亚的部分，其实我们现在是已经把它提供到第3级，就是说，除非必要，否则不要前往。那对于刚刚个案的孙先生在几内亚部分，那其实就是说，没有说强制说不要去，但是说会希望说，如果不是必要的话，就尽量不要前往。所以说出国注意的事项的时候，就是说，如果你在21天之内有一些任何感冒的症状、任何不适，请务必就诊，然后告知医师你的旅游史。然后到当地的时候，请不要使用一些野生的动物，那吃的食物尽量都是保证是煮熟的，那不要到医院去看访或接触病人。那关于接触的人当中，如果说有一些呼吸道感染的症状的话，那其实尽量避免直接接触这样子。那要特别强调是说，伊波拉它本身它目前还没有证实说一定会透过空气传染，那还不会透过饮水传染。那今天只要是煮熟的食物，理论上应该不会有什么问题。那如果说今天目前如果是还要搭飞机、飞行器到世界各地旅游的话，目前是没有什么风险的。那只是还是要特别强调，如果你有从疫区或经疫区回来，那你有任何呼吸道不适的症状，怀疑感冒，那还是要给医师就诊评估，要小心是不是有伊波拉的可能性。那关于检疫的部分，CDC 的部分它有特别
提供给有到西非旅游的国人一个预防伊波拉感染的健康关怀卡，就是告诉你说什么症状你要注意。那有这些症状了，马上到机场要通知或港口通知检疫人员。那必要21天之内有状况的话，就是要做防疫专线的通报。那必要时候就是就诊这样子。那这个就是告诉我们说，就是要如何去防过伊波拉病毒的传播，避免直接的身体的接触，那随时随地都要记得洗手。然后没有必要的话，也尽量不要握手。那不要去接触一些野生动物，或者是使用一些野生动物。那如果看到一些野生动物的尸体，请不要去碰触，这样子。然后再来就是说，关于食物的部分，尽量就是都吃煮熟的食物、新鲜的食物。这是最后一个简表。那对伊波拉病毒来说，其实重要的就是这样的一个症状。它早期症状其实就是发烧、呕吐、头痛，然后觉得很倦怠，然后开始进展到后面就一些恶心呕吐的症状，然后最后就是一些出血的状况。那所以说，重点就是我们要认知到一些早期的症状。如果暴露时有早期症状，那我们就是要小心了。那以上报告。